Garden Thunder Shokter Tongun Jiktina, Dixel Homer Jerva Concert. Thunder Tombi Chuji, Charm de Bell, San Brandoba, Tamchid and Deros. Arian Hayekatan, Don of Generkat, Telum Tadame, Kanam Tan, Roak and Jidanam Chetamper. Tamchidirkat Dagi Chitana to Quardana Lamaran Bochi, Daki Shur Pamir Danjuni, Quatin Chimburgoni, Gibzonti, Coson to Jing, Jubasal de Solo comes out Dorsamagara Bakara Pamakara Jimania, Sozanam Tirtana Jatsa so. Quarter Blama Namla Sorvandi Zaunan Zibi Jandun Chornita, Tujian Tonyam Bin Tangava, Nochotamber Rebi Terjuchen, Corndi Chukur Tobil Honchanaba, Trimide Gozre Javla, Sorvandi, Hipshak and Chinandola, Gypsy, Trimide Gozre Yonter, Turtiremzo, Gotosaran Honchanamkin, and Jeroba. Jimidala be Javla Sorvan de Paban Jictanawan Sugar to Jim Drova Talna do Bete Honamcho. Dritset Tontana Honchan and Namjurava, Jimmy the Jarvi, Negro Sorvan de Shester Jarvi, Tibo Javala, Natar Tribute one Sig Hawar, some Pomcho Dungan on Turmu. Jimmy the Chuja one Brosorvan de Toma de Sonia Botona, Mantraman Rongonsum Tom Zadapa Sav Lama de Chuji, Tambini Javla Sorvan de Sam Chotan Kurungon Jerembamala comes a Churki Tombal Honchinapa, Ardan Launch of the Zobal empty itself. Virmidenga Koma Brosorvan de Tonji Gombi Shelva Semlapo, Semyericton, Jimbi Rangelaton, Gombi Tutsani Pata, Katrutunium Shabavo, Domizela, Umbra Sanchivica, Wet Tambi Jamson Sansa de Pa, Lami Javla Sorvandi. Coson took Shinji, Labdo Solo, Tonji the Gombar, Tobar Shinjilo, Rixalonski, Shenkum Sanlape, choose the Domi Tamtanya Bata, comes on Chirkin or Oxy, Jim Chotambarna, Gibson Jean, or New Di Tandri Jelso, Quarta de Ban, Choman, Sorcerer Chitanaba. Tartu Dorjin Chancellor Gomes the woman Chijianji, Potana, Tism Sergi, Kanjing, or Nid. Around some Chirkin on some tons of the pa, Lama Namla Sorvan, Chesterazon, Irno Tabata, Nantaranzambi Simni the Tulvata, Varto Ostron, Hibar. Tism Dixanamji to G, Chindiran Gida Tolvera Shenji, Lo Nam Katam Nyambi, Simchin Tamchi Tonta, Yon Tabrazopi Senji, Hirnata Damba, Chapter Dorjin Chenchimbo, Markets in Daniela Tobrapsia. The Tobrapsia which hit the Zobachimbo, Honchinetic, Mundu tree comes on La Mijalon, Gypsiavan, and Dotan, Daniti. Jalong Zimdin Danite, Jin Chabripsi Pala, Tomar Laton, Vartor Jonton, Tamran Juton, Samio Palena, Pitombo, Son Nibar Jonton Shapak, Capture Nibar Jonton Shapat, Tenella, Zurbachimbo, Lonchinetic, Tomon Shannon Gondronum, Somem Lamatambi, Jardin, Chesta Jitter to Shavandala, Samio Capson, Tomon Shing Mondro. Tamananga Mondro, Nyamlin music chal Nielam poetry, some Yobali, Titombo, Reson. 典礼答案根本上是，祈祷答案根本上是赐予心相融之加持。愿尽虚空之际，有情父母，寄生者的师生无知之金刚持的国会，为此大圆满隆清心底，潜心引导文，不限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宣讲。此潜心又分为三：授义、论义皆一分三。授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论义。论义乃是隆清天地
前进不共同的前行引导文，由我等上师书生指我没有口传所作的备忘录，是有分为三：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持正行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我呀，他第能个当不当着你不干完啊，当那什么当把当苦里你米当累进这当，他就怕香人当把当主要把力的当不当着你不干完是把个干着，第年啦吃的年比年吃当那开始去接人把那把你要个的当不是的当不的啦共同的共识。那把你有那个共同的共同些产的呢，他这样个告诉呢，你把更熟些把个搞清楚。而第一有分为夏曼兰的寿命无常、轮回过患业之因果、解脱利益和意志上师分六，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夏曼兰的引导。那么此有分为闻法的方式和所选之法之次第分二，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第一有分为动机和行为，动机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二行为。哦耶，你把更熟的啦，山西更熟的，南西更熟，你要个地当部，这当部啦，诺基就什么这么就门子把人家当几把有把哩，地当部诺基就什么的开始讲的些产的呢，这人什么把这么这个些把个搞这些。而第二行为有分为所断之行为和隐居之行为分二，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第一有分为三过、六过、五不辞，分三，而三过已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第二六过。我这，大你把这么走的，那个的里巴里，俺家当的马的当，东的你把明日当，学那玩意那的。就话人把这么也弄送的呢，他能把这个能够他的当部俺家生都记得都是那意思。那么六垢如同这个四明论中所曰的傲慢无正心，语法无希求，外散内收，彼岸皆闻垢。那么此是属于是六垢。那么首先所选的是傲慢。哦的。他第呢日他当部那了俺家生都记得。看日子呢，去到拉玛里，俺三级的啦，那俺姐是那里说，马的百姓都觉得去到拉玛啦，大把没把人说，听出了东的你万没百姓都觉得去了那他多年没把人说，学了那玩意。那的生都觉得学了个一啦，什么 number 的人送记得啦的呢？那的切生都觉得万波过啊，那的切送啊，他这个项目个万的过就进来的呢。就按年把生都觉得呢，去吞的，他也人还要送进来的呢，他听着你吃个那个。东华有进来的，得到个呢，他去吞的接送那两个三进来的。得到主的主本的，到上下也那里送。如是的傲慢的话，傲其实就认为自己已经原生于这个说法的这个上师。那么无心的话，自然是对上师和正心没有信心的。不希求法，也就是说不谋求正法。那么外散呢，是行思旁骛，善于外境；内收呢，就无根向内收之故，就出现昏沉，或者是如是的昏沉或者迷糊等。那么皮验呢，因讲法的时间过长之后，心思厌烦，那么此等就属于是六垢。哦，也对。他第能个考生俺姐的是那俺姐等于今年不啦他这个人个去做工不个国家安全门出的地，他这个这个他们那个是哈的那的考生都留下那意思。那么之前所选的是傲慢，那么傲慢呢，就是尽你自己能懂得多少的详细的讲解，也就是以白话文的容易理解的方式，那么做了讲解。我这差不多个俺姐当上去的得，你莫把那里俺姐当差不多你不的
nguzan kavi rangjilla shibda tagni ranla chutan jikten kan tani yundan chamri yopalaon nga ran tita tista yinno nyamni chitin zinna ranjiji skyon manton zanji yundan mehipa yimbena nga jil shani stagda mansa den zenggo song 那么在所有的烦恼当中，那么就傲慢和嫉妒这两者是可谓是最难认识的，所以我们应当在详细的审查之相续。如果因为自己在时间或者处世间蒙系方面有少许的功德的话，便认为我已经如何了不起而产生执着，这样一来的话，势必是见不到自相续的过失，也发觉不了他人的功德。因此，理当断除傲慢，恒时的谦虚谨慎，处于低劣之位。哦呀，对，第俺今生的就是当吃多。 ndog ni boto ta nguzan de scaneri son de nguzan de scaneri son ta te sidan sena ngomi de ndunong ko son yo de nguzan scaneri son de to ngomi de na de ne ni dir jindala na de rang jilla shibta si tak go son ne shibta si tak go ne ri 如是的傲慢和嫉妒，此两者是很难认识的。那么，不管是任何人，如同此处所宣的，就是真的是很难认识的。因此之故，那么经常要详细的反观或者审查详细，就是审查之相续有没有此两者过失。哦呀，他这个适当是难呢，这个俺家的，他我是干么样的？ de rang jilla zazu yixi maftak tani zontin de rang jilla ngajert yoti ge de rang ngajir ke nguzan matap rang ngajir te nguzan matam na de zanji yundan manton zan la tapa merchina de yinre ne de ngajir te ti jindala rang jilla ngajir te yut mit 如是之过，傲慢是很难认识的。不管是任何人，那么自然很难认识。因此之故，详细的要反观自己的相续有没有傲慢之心。那么时常就要如实反观，详细反观自己的相续有没有这傲慢的。如果有傲慢的话，很难认识自己的过失，也很难见到是他人的功德而生起恭敬心的。那么此是要时时的要反观自相续的。 ta ngajir de rang jilla yutni zonte rzang yondana manton de rzan la chagdota zirzata kyasota nipjin de tamchit de ngajir de yon ka wang ngajir de ngumazim bicheng de shonris 如果自相续有傲慢的话，没认识此过患的话，自然就是说一切的什么嫉妒、诽谤、轻视等等，就是因为有傲慢之故，那么所产生的。哦呀，那第真的啦，那这人个就啦，俺觉得，这去个他给那这是，决定个他给那这是，人啦那这人的忙着那这个，用的成日咱们人啦用的。 참 리자브리 요티고는 다치 인나는 데 딱다 마트드는 상태 nga지르 요느리스 如是之故，那么此傲慢，不管是在佛法上或者处世间之上，那么稍许，比如说稍许有自己有点功德的话，如果没有去反观或者详细观察的话，那么自然此傲慢是时时都居住的。哦呀，他会拿俺这个人呐。 rang ta tinan bala ngajir yo manyin se wonre tanan ngag jilla innan te ngajir yo nere jina ngajir yo ko nere te yo nere tanan rang ngu mazun da ter tam dur nan te ngu mazun da te ngajir ta nan te ngu zan matub da tundu da yo nere to ta to jend da ko na chinnan ba ke jilla ngajir mit sam ku yo na ko na mare ngu mazna ngajir to yoto to mako ngajir to ngu mazante ngajir to ngata ngajir mit sam ku yo na ko na mare tan de jib ke rang ji laxi ma to tan zote ngajir to yod du chance yen ris
比如说我，那么经常在宣讲就不应该有傲慢心之心，但是仍然在宣讲这两件事，有些时候是无法认清楚自相续的傲慢之心。同样的，你们有些当中也是认为自己没有，但是没有详细观察的话，自相续的傲慢心是无法认识，只顾要详细的反观自相续的。亲南巴他们这个地那俺jilla ngajer mit sam ko na kon mar ngajer mit sam ko kon mar re tan na ta ngomi ta na ngajer chicha yon tugler re na ngajer te yon tugler nga jik sam laksi ko na ngajer te ta chet nga jik sam de ngajer te china ba ke che ko na mar tan ranjin huk rang jilla na te ngajer te yon tugler is如是的，就是很多人认为自相续没有傲慢心，那么自认为就是自相续是没有。如果没有详细观照的话，很难认识的。也就是没有说是故意的升起傲慢心，但是这个自然而然，这个傲慢心在相续是居住的。哦呀，或者那今南把个他去没这么子对刚是个这个啦，对呢。ai nga ndata nga ge chak nga lama la tinni lo zhe ge chi zhe ge zhang ka chi zhe jiang zi yin wo tim chul na zhe ge tu ba da san ba gun ba nga lo ndim zhe ge yin nyua dan de da nga ge ji jia chak nga da men da nga ge ji jia chak sam ji yo ji de de rang ji hu ge de nga jir sen de zi比如说的话，你们见到一个就是没有修法的这样一个凡夫的话，自然认为就是自己超胜于他，因为我医治过很长时间的上司，也闻思过很长时间，自然比他殊胜，比他好如是的话，自然而然此就是属于是傲慢之心。哦呀，对，得到得到现在讲呢，他大概会拿今年这个要开始的呢，他就这个今年里。Argisir tsukana na ta chigil lapa tonri na to indi kona na ta nda gimnyin dine nga argisir dine ta ndili nga lapa tonri ne nga ga ta jignri nga yondang chenri samji ramji khuk oche kona na te chet ndaz maina rang jilla nga jirta to yot ndugnri yot ndugdi kona ndala na te gnimbo zona tanhi te matam na te nga jirta तो योज तो नंगार के on ngajer te chun te yindo to moko de ngu zent matum ne res 如是之故，同样的，比如说就是一个居士的话，自然居士和沙弥之间，那么沙弥的学处更高，如是之故会存在一种我更殊胜会更好，那么自然此傲慢心是自然而然都居住的。如果没有详细观察去对峙的话，那么此傲慢是很难认识和很难对峙的。哦，哒个这个。이게 운동거나 추즈가 운동거나 어팀도 이게 다는 늘거나는 아단들 나가 진짜자 늦정키 돈정키 삼지 요지데 나가 진짜자 락삼지 요지데 단디뇨 나지르세네네 너 무슨 까느리네 너 접그 따고느리스同样的，比如说在念诵方面或者写字方面，那么自然比他更好的话，自然就人有这种超生之处，那么此就属于是傲慢心。此傲慢心是很难认识的，因此之故要详细反观，详细反观以后认识以后要对治他的。哦呀，对因的可能的南巴更多，我们去把南岛，我们去把南岛是因的呢，是因的什么的呢？上的。티 젠달라나 테 랑가 제카나 테 나지르타 요타 미트 티 젠다 타다다 나지르타 나 테 무슨 거네 티 나지르타 무 마즘 테니 좀테 테 그잘라나 착독 테 토요요 착독 요네 테 나지르 요네 테 닙지 토요네 차수 토요네 더 탐치 토네 나지르타 무 마즈네 나지르타 무슨 랑지 나지르타 프랑 탐나 그잘라 착독 토네 프랑 탐네 zanlam chakdo to pranana chasuta nipchi ta na zanlan te pont zanla chasuta nipchi pont na zankte yondan tonda da zanla kubata na tertam dornana te kitamna zank yondan tontam ne te indi konan di ngajer talan nguzan jeta khand ne ja karche ges
因此之故，那么真正的想作为亲近的或真实的、真正的一个修行者的话，那么很长就要反观自相续，要认识这个傲慢。这个傲慢是很难认识。如果未认识的话，自然嫉妒、诽谤或轻视等等都会出现的。那么如是的话，自然就无法认识他人的功德。如果就认识这傲慢的话，嫉妒、傲慢或者诽谤或者轻视等等，那么自然也会能消除、能认识、能对治的。同样的，他人的功德也能见到的。哦呀，得到去把是一等的容的的见的啦，人个节节你莫把俺觉得我上的俺觉得帮，第这个的的俺蛮啥的人过的人生。因此，之过就是作为一个真正的修行者，你要认识傲慢，那么要断除傲慢，那么经常就要处于低劣，谦虚精诚，处于低劣之状之中的。哦，因为给家不讲呢，但大个去学教师，这考上送把他的。拉玛里俺黑娘的，拉玛里俺几三几这个呢，俺不三几这个，去当几这个你个他给那的，俺觉得有年的马的是。尤其，那么昨天所宣讲个在宣法的这个仪式的上师之中，那么出世间或者出世间，那么操损于这个就是上师的，那么这种傲慢心是应该断除的。哦呀，对。他呢，你把的，他把没把心的，个呢，俺觉得呢，马的俺觉得呢，马的把心都觉得得当不他把没把心都觉得得善的是。那么接着是无正心，也就是傲慢和无正心。那么接着所选的是无正心。哦呀，他把没把心都觉得干的是呢，去接过去接他把没拿上，去接就过我把银币，他把那把钱拿呢没得币，他把的一两千过上。如果不具备信心的话，那么自然这一阻塞了这个买经正法的大门。为此的话，要具备4种信心当中的不退转之信心。哦呀，对，他把民那上他这个呢，去他们自己所有的过些的讲究样送，去结婚就过些个呢，去结过的去他们自己呢的就过的讲究样送。讲究个就过的过时间的感觉呢，打扮样送，的打扮的打个那把是等于打扮当我听出了呢大声讲呢，多比打扮当，一起比打扮当，是么多比打扮，这他们都那的那把是呀个送，的能够。مرتق بتابا شر مرتق بتابا ندن چن گون ريسو 你如是所愿的这一切佛法之门开启是要这个也需要皈依的，那么皈依之门开启是必须要居住信心的。那么信心当中也所分的就是静心、愚心、诚心和不退转的信心，而此处强调要求是要居住不退转的信心。哦呀，对，都能够打把生对这个改的是呢。当地呢，说个那把是等于打把子，多比打把子，一起比打把子，什么都比打把子是那把是呀。都等于地能够什么都比打把子钱过上，都当不等于打把子对这干的人呢，等于打把子对这的，他这个金城刚刚那的清波面那个那烟，他这个상지 추 겐당섬 꼼축섬다 이르 라마르기 우케닌탄 자 용티그 디오는데 라마금 산니 산지금 산니 추금 산니 겐당금 산니 주 짐바도는데 미히 마히 나오는다 꼼축섬 보산 다 특지 마죠 삼지저는 다 라마 특지 마죠 삼지저는 셈라 대화저는데 인정어제 다 띠땅이 셈달라는等于打把生都觉得得的是。
那么什么是信心呢？此处就提到了4种信心：尽信、余信、诚信、不推断的信心。此处强调的是不推断的信心。那么尽心，什么是尽心呢？尽心就是没有任何理由的，比如说见到佛法僧或见到上师，那么自然就是此理由是不居住的。对境就是说此时，就比如说佛的形象或者法的形象、僧的形象、上师的形象，自然是这个理由是不很居住的。但是此处就是见到上师之时，正是大悲啊之时，就是刹那间升起的一种尽心，此就称之为尽心了。哦呀，当然大把子，多比大把子那的，多比大把子都觉得大严惩之家子有那的，很那的，或者那咱们参业三级跟参业、区跟参业、跟等跟参业，第三参业的很大的。第二个呢，参议讲解拉玛当三级的区的跟到3个公共通道个3把，他的话的库尔安送3当库尔日出个dungal le tarndo个3把，第二个呢三级区的跟到3级公共通道个3把，第二呢都比大把些那的。那么接着是余信，那么余信是稍许知道理由的，比如说佛的形象或法的形象和圣的形象或者上师的形象，那么也同样的就有这样一种欲求之心，从这个恶道当中脱离而欲求得到这样一种欲求之心，那么这种信心就称之为是余信。哦呀，对。听说了呢，大家跟着呢，大把那把就能够3把的所有看的。一起比大把人，一起比大把人都觉得拉玛跟参业、三级跟参业、区跟参业、跟等跟参业，工作上间参业的许大的得到了呢当参业的许上的讲呢，得一起当的是个努力，得当多呢因杰拉呢得大把的啦，一起比大把人的是。接着是四信当中的第3种信心，诚信。那么诚信，也就是说对佛的形象、法的形象或僧的形象、上师的形象是如了解，了解之后，自然他就会诚信的，如是也会诚信的，也形象认识，会了解形象以后，自然他就会诚信，此就称之为诚信。哦呀，第能个没多比大把人，是没多比大把的，干的是那。拉玛当三级区的跟到3级用的稀的，第二个公共通道个3把都比大把的有，第二一区的第拉玛个送的啦呢，第人个2把当3把5把，娘是不来的，娘是不来那个第。这个娘当时都把这个这样的个呢，他第二呢的。Jimson the heat on the corner, same talanata, Murdoch big tapa segunanati, tapaton and a dojimin tapaton ranker, ta nyamling stunk, nyamsum landing stunk, the tapaton, the skion the onerin, this tawala Murdoch big tapat, zen reson. 接着是第4种不退转之信心。那么不退转的信心对佛法僧会上师的功德如认识，认识以后欲求解脱和诚心。如是的话，闻思修，如是修行以后，自己的相续会升起，悼念等等会升起。那么自然此时升起悼念之后，那么自然就会升起不退转之信心，如是而升起的。哦呀。是没多比大把人都觉得他地大做了大把是几年人那么多呢？那Jameson刚马黑人个娘是毛了呢，他是没多比大把人都觉得呢，这几个呢，这都干么子人呢？那娘是烂的，娘是烂那个地当个大把的几个呢？是。如是的不退转的心思，光是认识，就是他佛法上的功德的或者形象认识是无法升起不退转的心性，而是实修在自己相续升起道验之后，那么自然此不退转的心性，此时在实修之后，那么自然会升起的。哦呀，第那个大把没把生亚当呢，大把没把生都觉得去的拉玛拉，他这大把刚没把得到个。是那的芝麻里说的，然后就就是搞那芝麻的意思。第二么是的那的大把那把这个那个什么都比大把的钱搞的意思。
如是的，那么自然就是说对这个上师或法没有信心的话，自然此是属于是垢，也就是说孰复相续的，孰复相续之垢，那么如是应该居住，那么自然之故，那么自然在相续应该升起不退转之信心的。的大会那大把没把的那大个去下比高斯的拉米去刚说那会那给予朋友的先那都做这abdi那三级的，而这把个你米先那他都做这abdi那三级。拉马公出个用的先那，他都做这abdi那下级引导的，都做这abdi那三级的啦，他这大把没把现在的呢，这有年的嘛的那嘛多呢，然后就就是搞呢，这这嘛的先。如是的悟性，那么自然这比如说就是上师宣讲法善业的功德之事，那么这是真实吗？如是有疑惑之心。同样的，当讲到我法的过患、恶法的过患之事，那么此也是真实吗？或者是佛法生的功德之说，此也是真实吗？如是，那么此就称之悟性。那么此就是说，这个束缚这个相续的之垢，那么此是不应该有的，居住应该断除的。哦呀。他的那米给朋友先拿，他也那里什么，而这把个你米先拿，他也那里，库瓦当日出个dungar先拿，他也那里什么的，我听说塔瓦当他们前边公公个用的先拿，他也那里什么的，他把这样的的。مرتق بك تابات أنا رنك جلا تين قون ريس 如是当上师宣讲到这个善法的功德之时是这样的，当这个讲到恶法的过患之时是这样的，或者佛法上的功德之时也是这样的，轮回的过患之时是这样的。那么自然此是不具足心事，而在相续应该升起的是不对战的信心的。的很的那讲的那的，是么都被打扮，要给吃不真，但是那个告诉这个他把进步那个他把进步的上个多吉他把，第上个多吉他把那个的，要上拉那没把个，我是做把进步个那他这个确实挺难办了，下个一个那人个吃我自己很麻烦。他这个下级圈的，他这个马拉隆的是艰难巴兰东个那人，等样给吃不着呢，那做把钱不个圈的，拉马当什么，你个个拍摄个那他，你知道吧？这他们那有个的呢，总的你知道吧？有的呢，总的，那样给吃不着呢，那没多别个打巴子，什么多别打巴子，有个那意思。如是的不退转的信心，有机三界所选的是大乘，大乘当中是金刚乘，金刚乘当中是无上极密之光明大圆满法。那么如是虽然自己懂得的不多，那么如是在宣讲，就当作是一种传承口传在念诵。那么自然就是如是的殊胜的法与上随机之结缘，如是有缘起结上缘之故，那么自然应该在相续时升起这种不退转之信心的。但你做把钱不够，那得圈这个一代的拉马到什么个，你知道这个热刺的那种的，得啥子一代的那得拉马的啦，打把子一个那人那马多个这个是拉马啦，打把子买的那种的那上个圈的人个那。키가 체너리 타르바타 탐친 쳔베콤 츠시 리스티가 존죽 도르진 쳔고 콤보 톱지탄 아니카 체너리네 테 츠시 리스티가 오나나 테 도르지 냐르바 나르미타 오나나 테 도르지 냐르바타 오나나 스티프시콘 지런 요너리네 타파타 진니 쩌나 자우즈이다 담부 요지다 카르 체너리스因此之故，就是听闻了这个光明大圆满法的话，那么自然就是有如是的缘起，就是结上缘之故，那么自然应该升起在相续时尽力升起不退转的信心，因为此法的利益很大的，那么一生一世能得到金刚持的果位，他此法的这个过患也是很大的，一生一世动入这个金刚地狱的，因此之故，在相续升起这个不退转的信心是非常关要的。对，然后是当那的打扮的，什么都比打扮到那的，进来，进马特的打扮的马有那，他这个门是叫完就是个当把的，他那的拉玛拉打扮的落，的拉玛拉落大的
라마라 꾸르와도 답 더다운도나 링은 찹침보 싹나 어차가 롬마 차리네나 요지리에나 너 요지드 치케르 띠르타 링은 찹친 습삭 라마라 답답아다 록 라마라 록타이 라마라 근디비 라마라나 띠르타운도나 띠네 링은 코너 집삭 돌지냐와 집식 코너 집삭 ndadaq tamchid kenrezina ndi murtuq bi tapad jillan chema tamna kare murtuq bi tapan darang jillan chen gona lami sontala nyamsam la sona ta murtuq bi tapad jilla chinjo nerina marton ransas gona lami sontala nyamsam mawlena murtuq bi tapan da ran jilla chitbse shkamu yenerin sontala nyamsam lingona ris 如是之故，不退转的信心，那么尽力也要在自己的相续升起，不然的话，有些就是说成熟观天收了很多，解脱教诀也听了很多，那么最后就是对上司升起邪见，那么就造成很重的孽。那么此时为什么他的相续没有升起这个就不退转的信心之故所造成的？如是的话，一直上司而如是听闻所说的法之后，那么自然就是说，如是的诽谤的话，那么造孽是很重的，一生一世就堕入金刚之地狱。那么这个是为什么原因之故？那么上师所宣之法没有如理如法去实修之故，自己的相续为升起不退转的信心之故所造成的。哦呀，的murtuq bi tapan de jilla chi guna lamir son tala rank tuba ta samba gumba nyamsum land de nyamsum land konum di rank jilla nyam ta toqa nyamnyo de nywas toyon digon ta ti ta sol de nge lama la tal is gosam de murgo sam de chigamin ranjin khik de chuma maim bazati ta sonate njirwa men ke ta pa zonate jilla chi yon jite te chuni yenere ta son lomma parchi wa te gonan ter ta yenere se 如是要在相续升起不退转的信心，那么就是上师所宣的法，要如理说法的闻思修，尤其是作为实修。如是而去实修的话，自己的相续会升起道愿；如是的话，自然就是你的相续就根本就没有，就是升起邪见，会是退转。那么不退转的信心，此等是无法升起。那么此是法性的，那么很多弟子相续现今也是如是。那么如是实修如果之后，那么自然不退转的信心是如是而能升起的。 哦呀，对，他去了东尼没把生就对，俺接当那马达把东到尼把生没你当上就对，什么对，东尼没把生就到那盖的是那去了东尼西巴呢，原本他们是讲电视影片，东那尼的ramjan塔什，去把ramjan塔什的公司。 去了东尼马西那去早晚的门子，今天比开始来用去达米拉，年里刚去是吧？打烟呗，当时个东北讲呢，去七不是日也，是的，里拉还公知的，这么的东。زوباتا كلي ميتونتن شواتا ليلا شخزر زيرو تابالا سو كوا بياتكر غوني تشوشي با يمبي ميسو فجي سويا غاني ننشنتر توكوار تامچي تسر شيباتر تونير چيمبو كاسق صادن تامچي چاتب سنتي نينر غونري يسون 那么接着所宣的是不求法，对法无希求，也就是傲慢、无真心和无希求。那么无希求是希求正法，可谓是一切功德的基础。求法有上中下三品，所以修行人也有上中下之分。如果对正法从来没有向往或希求之心的话，当然根本就谈不上成就正法了。如世间俗语所说的“法本无主人，随经随得的”，我等大师。 本师释迦牟尼佛也曾仅仅为了四句正法，就经历了挖出生肉，做成前盏灯后插入灯，前根灯芯重新掉入火坑，身上钉入数千铁钉等百般苦行，正可谓是越过道山与河海，舍身普世求正法。同样，作为追随者的我们，也应当以强烈希求之心，不顾一切艰难困苦，年罕好所而听闻正法的。哦呀，这是当地
돈이를 생두지다 메빠 생두지다 깨르지나는 다 추 라미 추도 소나 다 때라는 가지 민 추 마소나 아담 라미 추 먹송거나 하우 삼진 데 두지 민 다 라미 추 소나 디 춘데 집 삼지 삼바 민 추 마소나 다 소나 냥구 삼지 그 삼바 민 데타라는 데 돈일 메빠 생두지다 때레시 如是的不求法，也就是说，上师所宣之法是上师宣法了，没有欢喜之心。如果说上师没有宣法的话，没有就是说没有宣法而没有这个就是伤心之心。同样的是上师宣法之心，没有这个就是说喜求的这样一种听法之心。如果就是说上师不宣法的话，没有上师能不能宣法而有如是的喜求之心没有，那么此就称之为不求法。哦呀。 다 팀용 돈일 미바 세다다 회르나는 송요지들이 나티 땅문나 리파블릭 송요들이 kirngna stablu sonje werna stag ngona stablu repaz lugna stag repaz san marine ta stag ngona repaz chimz mon zulu cher shodan ta gaji on mari za samji on mari chiga on mari gaji duji chiga mama lugna duji on mari lugna gaji on mari za samji chiga on mari werna chiga ngona stablugna chiga ngona sa zapon rzam lugdana 다 지고 단데 잡고 룩타니는 삼 가지오는 말 단데가 잡은데 룩타니는 근데 자르고 삼지가 대 삼반 도바이오는 말 왜 던다스 거는데 슈데 치미즈 샤나는 다 텔라는 오당 라미 추송타 샤타 삼데 텔라 가지단 단데 추샤는 게 냠슬링고 삼지조는 텔라는 냠슬린도 그 삼바강 미니zel라는 他地面多年没把生的人生， 如同就是说马前放骨头或者是狗前放青草，那么同样的马前放再多的骨头的话，它根本就没有就是说放了很多骨头想吃的这种就是喜悦，或者没有放的这种是娱乐是没有的。同样的这狗前放这个就是放很多青草的，同样的就放不放对他来说是没有的，没有任何就是说欢喜或是没有放的这个想吃的这个娱乐是，如同此比喻的上师所宣的施法再多的话没有欢喜之心，同样的上师所宣之法自然就是没有实修之心的话，那么此就称之是不求法。我也多年没把生，他去了多年没的俺这是那我们去了多年没的他出人的，的军的俺有的让给贴不真穷的个干死的是那他拉马人不去个，他去送的没给人民的。 去人那嘛多点这个是没做的，没做的关键呢的没做的啥个你去人的，他去娘是连着吞下去呢的这个的，对拉嘛人不这个没做的人那嘛多这个是，人个干人的做人的多你有人的你去这些的呢对干人的做人的呢你吞下去娘是连着等于嘛是等年呢的，因那这个因那嘛的你等于。 俺这是呢，零人的等于一那里，军的有那里，为得到都是那这是讲呢，千难办了呢，的多年的去了，多年的哎呀个没呀个，的让人讲呢是对的呢，的确实。 如是的过患，我上师的话，自然是过患是很重的。尤其在小的时候，那么自然就喇嘛仁波切大恩在宣讲法之时，那么自然是听法的时候，自然就是没有这样一种喜悦欢喜之心。那么如果不去听法的话，何止的？那么自然就闻思修，那么自然也是没有的。如果不去做的话，自然会呵斥的。自然在相续就没有一种欢喜和喜悦之心是没有的。那么此过患在我的相续是居住的。那么你们的相续居不居住这样的过患呢？反观自相续。 自然能认识的。哦，天南把他们去搞呢，日的，去了多年要给他买去，但是那个高生人都拿去就下个就到呢，天南把个，的，哎，去是那马上呢，就是给，他们都打起来了，他们都真的嘞。 단덕 갱크라트너리 갱크크 나다토너리 데인디코는 게 추드 지나 마소나 다추 야치난 누 무척세 추지나 마소나 누 무척세다 사인자 까모즈 토요지리 고니 과춘 이요지리
다 띵디고는 나 추신한 요르고 삼지 dimsib sambazi kırdada chujina ayonda mayon tertav chujina yona te rang chular gavjinda truvjinda ke chula tonir chu lamala kawada kumbin dihi chula kawada kumbin dihi te dihi te tertav medda tonir kan menizida ravrik chujina donal uche chosir chagana yonna yonrin dimnyo tonir meba singdu terese 儒释的，比如说，就是说，凡观自相续，去认真的详细去凡观自虚，有没有这样不惜求法的这样一种过患呢？比如说，如果不到今天的不到这里来听闻法的话，那么上司会催这些管家，管家会催这个就是负责人，负责人会督促你就是儒释没有听闻法。那么儒释的话，以后会呵斥，会不让待在雅清儒释的。那么之后呢，自然就是没有一种法是殊胜的，就是稀有难得之心。 上师是殊胜的稀有难得之心，没有而如是的，就是如是督促之下而到这里来听法，相信在座当中是有的，有的话，那么自然此事属于是不祈求，对法无有希求之心。哦呀，去了多年没办，他第等个去了多年没办的了，那这个他会难安的这个会从开始的别人去下个呢。 다 추샤크요티코네 테라 친남바탐치크 아 다 추샤크요네리 삼지요네 셈라 요다데 테라 추시난 요르고 삼다 추시난 요고네 추 테라 추스성고 요네리 삼지데 셈라 갑트로 에야카 테라 추시난 요르고 삼지데 셈라 갑트로 에야카 어디 땅그 다 테라 추스성고 요네리니 닌디 추인데코네 gu hibgo chuchuk tomar tongni zonte hibgo samjiga tonir yakatana ta chu shak yonrin ta garji chingmen chu shak yonrin te ande chu otop riwa chingmen dera chu shak yonritan ta gu hib sona so masona maso ta chiga har shokshok sona ton sona nyang samji tirtawla tonir mi ba sinresin 如是的有，比如说今天在宣讲法，那么宣讲法的时候，上师今天在宣讲法，那么有没有欢喜之心？我到这里来要听法，那么稀有难得之心，那么有没有居住？那么有些是不居住的，或者说开始的时候，那么应该早点，就是开始就应该听到上师的殊胜之法。那么有些并非是这样的，不管今天是在宣讲法，不管是到了经堂就可以了。那么如是的自然没有欢喜之心，也没有这样稀有难得之心，那么这种之心的话，到这里来听法的话，那么此就称之为是对法没有希求之心。哦呀，对的呢，那去了多年有个呢，多年有路的清楚这些呢，他当然就是娘是来拿俺干个什么，去了多年有的呢，的娘是另个呢，娘是马来那清楚这些呢啊，当的。대런 그 추추 대런 그니 추냠냠슬렌지 그 추인데 당한데 오는데 쿠르와 토마 메바니 로자 똥 츤범 시와 똥실 다 사야 뜻다라는데 닌데 다고는 추잠못하는데 다른 톱뇨는 말이니 다 대랭인데 다고는 담비 추잠못은 톱다데 냠슬 렘비고는 까르와 티츠즈 요비캅스 단등이 냠슬 렘다데 예르트 토르먼 삼다데 뒤출라는 도니르 침부드 뜻담도나시 고너리스 如是者，这个希求之心应该在相续升起。那么上师在宣讲法了，或者是说，那么所宣的法要做实修，应该在自己的相续升起欢喜心和难得之心。因为什么呢？百千万劫的如是能听闻法，如是实修的机会是无有的。百千万劫是难以早于之过，那么如是应该如是而就思维之后，再相续升起希求或欢喜之心，而去听闻法或做实修的。哦。 去啦，多年到那rabzi那去吧 rabzi 去啦多年的人生是嘛多面呐，的去吧人生，去啦多年的他妈咱是嘛多面呐，的刚去吧这呢他妈咱是嘛多呢，的没有那意思。 如是的话，那么对于法有希求有上品的话，那么修行者也会成为上品的；如果对于求法只有中品的话，那么修行者也只能成为中品的；如果求法对于这个就求法的希求之心是下品的话，那么修行者也只能成为是下品的。哦呀，对于这个呢，天南巴个，但不去
日高斯去了多年亲自有的热个，的去了多年的รับ子那日路รับ子那去รับ子去着呢，去把รับ子，这样子那的去把这样子的，他妈子那去把他妈子的，他得到得到人的艰难把个，把起码上的去娘是连比高斯，去了要娘是连进了多年的亲自一个。多年รับ子那去把รับ子的，多年这样子那去把这样子。多年他妈子明毛那za nya du shet chem turje doda chula多年mai doda chuba他妈子嘛有那嘛的 za ji nyonyo shet ji nyonyo chem ji nyonyo sam ji tan ji nyonyo ji的 chula多年ji nyam se no rang chem ge tara za ji nyam se leng doda na chuba ko te rab tun ju yon ne de jikten be karkella去达米拉年里刚起在的打上，我跟着在打那里是。如是之故，同样的，比如说，就是今天闻法之说，那么你对法的需求心有多大了？上的话，你是修行上等的修行者；你是这个中的话，那么你只能算是中等的修行者。如果是下需求之心是下的话，那么再来你是下等的修行者。同样的，回去以后你实修之时，你的需求之心是上的话，那么你是上等的修行者；中的话，中等的修行者；下的话，下等的修行者；下等的话，自然就是说持或者睡觉，或者散乱，或者讲话。如是当中的话，你会是下等的。如果吃的也很少，讲的也很少，散乱也很少的话，自然你就是成为是上等的修行者。也如同这个世间的俗语也是如是所宣的：法本无主人，谁轻得谁得最大，也是如是所宣的。哦，对。去达米拉年里刚起人，去是印度就打个当比去的啦。的我个去是印度的，去是印度去是印度的，那上个去是印度的，那或是这个人呢的有那么的，去当比去是印度的那的，是个人如果先进他们这个那的。drip 下个区这个那的，drip 出那个区这里那嘛，当然是跟那个drip 出那嘛的是，对，那或是这个有那嘛的，上回那的去达米拉，去达米的这上要看，对啦那的年里刚起的那，去达米的啦那让个西去的 drip 的，多年的西去那西去的那的 drip 那的，个个，为什么就开始的打打我这个个那打，也的。माने दोंबम ते चुरे ना माने दोंबम ते चुरे तान दलान ना दखो यो नरे दखो से यो न मारे सग कोराई ना चोन रे ना से जे जा वो तो होरो सम सदा से ना के कोराई ना तान द nga त कोराई चेता कोराई मन्यन से न सिक यो न मारे वे तन ना वे ना ना चु दम ता माने चर जाना दलान ना रंग को न ते न्येरी यदा माने कोरा जार तो चंबम सिकोर नाना ता चुबा राब्ज सिकोर मातम ना चुबा म्रेंज तंदु योन दन तंदु उरी तेंदी कोन चु दगमेन लान्येरी कांचिन सेरवा तरेसो法本无主人，法就是属于是圣法。那么圣法的话，并非说是他的或是我的，没有任何区别。任何一个人，那么自然都可以修持的，因为圣法是没有任何主人的。那么谁亲近，谁的需求性最大，那么谁都能得到。比如说麻里十堆，那么麻里十堆是谁去转扰，那么谁都可以的。比如说汉族、藏族，或任何一个民族都可以去转扰的。那么自然他是没有任何人阻止你转扰太多了，或者你转扰太少了。那么转扰的太多的话，比如说100千万的转扰的话，那么自然你精进的话，你所得到它的利益也是最大的，也是如是所宣的。哦呀，得到人的当那特送个东巴山吉克家特巴个的我当比去在于开始去不是这个东啦，利但的啦还公知道的这么的东。东咱们这个的那的，咱们去了，多年的咱们都那些，没个里没到那的穷啊当，里啦这个日东大巴拉说吧，干嘛家这个过年去的出吧去的那娘是那嘛。同样的，此处也是无等的大师，就是本师释迦牟尼佛，也是仅仅为了一句偈，那么就是经历了这挖出生肉，点上这个前瞻灯的，我这是如是的希求之心，同样的是重生跳入火坑的，身上钉入这个钳子铁钉的，如是的百般苦心，也是希求之心，为了4句偈，如是的希求之心的。
哦呀，他都人个去吃的对应性。今天的法就讲到此。哦呀，那个谁记得了呢？年这是等于这个阿西洋是现在是的，现在是给那阿西洋是到处马多这个是的了，那参你Jameson da main da tendun da rita na mari chinan ba ta chi jericho loma sarva tam chi ke chi choose jilu jertan da chi khidi mara sok sok sha sona mlo sam da tendun da rang semna te khar da ani yang da tendun shaner de ma sa ja ga sa na ndona na yo na da ka ma sa na ta shu so na ta na nyan no cha ka lo ko ta wa ta na tendun ta na nyan na mo za tendun da chu chugura ju ne yen rawo yen chugura ju ne yen rawo man na sar ka tam chila ta chi chu je lu jertan w jertan de je ku sha gunan du du si ma chen na chi chi ma go ko ma lo lan de arif sam de du sha ne yen se 如是今天如是二在宣讲师父有些啰嗦，比如说对一个就是叫你通达的，那么师父说是反复在强调，那么并非是这样的。比如说有些初道这里的初学者的话，那么自然他们如理如法的理解之故，如是而反复的强调，尤其不光是在这里的网上听说的这些心中或者出入佛门的这些，为了他们更容易理解、更容易掌握之故，如是反复强调的原因也在此处。 ndo jib ke tinan bala shan mri da na te agro yan gori da jib ke shan te tinan ba ko kon sam se tang ke mam chak da ta nyam se na da lagl na te dev ji ta ta kar chen lagl na dev matib de te ngomi o che ka na te ta chi stun chimbo chu de bi ka se stun chimbo de re ne tun te lagl na ta si to ko son te lagl na si to 如是的，就是说，在如是的这个教理，那么在详细的讲解，反复的强调，反复强调以后，应该说铭记于心的，铭记于心是没有用的，而是作为实修，此是非常关要的。如果没有做实修的话，那么此是无等最大的过失，应该做实修的。 Sunam de tamchida ziba ni de tomni ni bi janama pamchi jiga nanchi valava chuba chubin sole joa julvara go